四门设卡，挨户搜查，抓不到人，谁也别想回来交差。是。抓谁呀？这么兴师动众的啊？刘大人，您这是明知故问吧？胡大人，你凭什么说我明知故问呢？哎，你……我问你，胡大人，昨天晚上你为什么把傅长柱往死里打呀？哼，问官打人犯，天经地义。问官打人犯，通常是索取口供。傅长柱的口供记录在案，你还动大刑，分明就是想杀人灭口。你胡说你！你傅长柱人活着呢，这就是证据。难不成你是劫狱的主使？胡大人，那个刘毅啊，是本官的一个小厮，我不开口，他敢吗？按大明律，破奸劫狱，无论何故，一律凌迟处死。哎，这条你说对了，胡大人。本官今天就是来入狱的。胡大人，胡钦差，刘伯温，听候发落。好，按大明律，入罪即褫革官身。哎，胡大人，您错了，应该是定罪褫革官身。虽是一字之差，可谬误千里啊！身为钦差，可不该有这么个失误，莫不然还对刘伯温另有企图？强词夺理，污蔑本官。那倒不是，大明律啊，是本官亲自参与修订。就你刚才说的那条，跟诸位大学士反复推敲过好几遍呢，所以我记忆深刻。哎。刘伯温，现在是我审你呢，还是你审我呀？有胡大人，难不成还要对刘伯温动那五毒七伤之刑？我可告诉你，胡大人，皇上有令，这条刑法只能是金吾卫在审钦定的谋反案才能用，就你这衙门不能使。我问你，胡大人，你昨天晚上对傅长柱动那么大的刑，你是不是得了皇上的亲授啊？你说你是不是啊？行了，本官拒打愿招，赶紧赶紧啊，录写口供啊，赶紧。说得有理，此案重大，本官亲录，然后速呈皇上。讲，你就写，查，犯官刘伯温。哎，对了，你这空一格啊，这也用你教本官？你看这是为你好啊，胡大人，你这状子是要给皇上看的，错一点儿，欺君之罪。肃静，你接着说。不是你空了没有啊？你空出来了。肃静。谁敢扰乱公堂，乱棍打出去。刘伯温，你戏弄钦差，其罪大不敬，这条也得记录在案。胡大人，一撞二事，你得另起一行，你又给写一块去了你。刘伯温，你作为纲纪总宪，目无国法，纵仆劫狱，游戏公堂，蔑视钦差，你罪不容赦啊你！本官我今天不跟你一般见识。刘伯温，你倒当着皇上的圣旨吧你！哼，胡大人，你还没摘了本官的官帽呢！哼！来吧，各位，辛苦一下，走个过场。来，小的们不敢。不走过场，你们也不好交代。来吧，来吧。多谢大人关照，小的们心里跟明镜似的，可不能昧了良心。自当是为了救我的命啊！来吧。那小的得罪了。刘伯温，衙前投案，自请处置。